到美综合报道，自十一岁金马影后舒淇从小就有著性感丰唇，不过她日前受访时却透露，妈妈在她小时候常骂她丑，甚至说出怎会有人长得像你那么丑。舒淇表示，因为妈妈从小吐槽她，让她日后被评论外表时，坦言没有太大感觉了。舒淇多次被选为最性感双唇，还担任护唇膏等产品代言人。不过她日前却自曝，别人评断她的外表时，不会有太大的感觉，原因是舒淇妈妈从小就常说女儿好丑，让她对于负面评论产生了免疫，直言没有感觉了。她曾在微博 PO 出早年的照片，写道：想起了从前，但从前就是从前，回不去，不能回去，也不想回去。黑白的照片可见舒淇生涩的脸庞，虽然少了点巨星架势，但性感厚唇依然是招牌特色。网友看了照片纷纷留言，还是很美，认嘴唇就知道。舒淇自曝从小被妈妈嫌丑，翻摄自舒淇微博，舒淇 PO 出婴儿肥的少女照片，翻摄自舒淇微博，丰厚的双唇从前就是舒淇的招牌特色，翻摄自舒淇微博，